咳嗽一声就椎体骨折的病确实存在，究其原因是骨质疏松症，特征骨密度低，骨量减少。正常人的骨头是这样子的，而骨质疏松患者的骨头是这样子的，它会让你身高变矮，腰酸背痛，还可能让你髋骨及其他部位骨折。严重的甚至影响呼吸功能。不要以为骨质疏松只是老年人的事情，其实护骨要趁早。人的骨量在30岁前后到达高峰之后开始慢慢下滑，我们应该趁着年轻多多给自己储存更多的骨量，以供日后的消耗。护骨小常识，首先饮食方面一定要均衡，多吃奶菜豆、坚果，这些食物含有丰富的钙。不是说多吃蔬菜补充维生素吗？没见识。特殊时期也可以适当补充钙剂，同时要适当的进行户外运动，并且保证充足的光照，但不要暴晒，记得护住脸。之所以要强调晒太阳，是因为补钙的同时一定也要补充维生素 D， 否则这些钙是无法被人体充分吸收的。而合成维生素 D 最有效的办法就是拥抱紫外线。最后一点，尽量减少抽烟喝酒等不良嗜好。也科普一下护骨小误区。第一，过度补钙，钙不是多多益善。根据中国居民膳食营养素参考摄入量，成人每天的钙推荐摄入量不低于800毫克，耐受量是2000毫克，如果高于这个量会增加肾结石、高血钙症、心血管病等疾病的风险。第二，过度恐磷。有些年轻人担心可乐里的磷酸会导致骨质疏松，其实磷是人体必需的元素，2:1的钙磷比更有益于钙的吸收。成年人每天的磷元素耐受量为3500毫克，相当于要喝62罐可乐才会导致磷过量。而单纯的适当摄入可乐型汽水和骨质疏松的发生相关，也缺乏有力证据。第三，喝骨头汤补钙，以形补形，没有科学依据。骨头汤中钙的含量只有同样重量牛奶的1.6%，更多的是脂肪。让我们科学健骨，远离骨折，保持钙磷比，补充维生素 D， 适当运动，拥抱阳光吧。我是花小烙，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博学的花渣。